受伤，我嘛受伤。老爷，我嘛受伤啦，我即摆是要安怎？你安怎？咱即摆是鬼呢？若无紧选哦，小等下去用木一煞全变魔神啊！安尼啊？别好，你来啊！啊！爱性命就紧选啦！真诶。我倒哟，来，安尼点，来预备一球。三个野鬼这么啊干燥，竟然比倒脱去。哦，大叔啊，这个场面我甲看起来吼，遐个鬼哦，叫你行就够厉害，安尼走到有够紧的。大叔，你的法力确实高强。对。大叔啊，我想这个鬼哦，互你拍一个哦，无死也剩半条命尔啦。我也相信哦，伊若无迄个胆量，通搁出来甲大叔你作对咯。古水啊，你讲安尼是哪对啦？大遐鬼哦本来就是死的啊，伊那敢若有魂，尔免哪有生命啦？对啦，大叔啊，人伫咧讲哦，讲放火容易金火难，我足烦恼的呢。妙，大叔啊，苦水啊，你讲无唔对。这声吼，咱无甲抓就叫走去哦，后末若要搁甲抓，搁或者就困难咯。苏公主，这你放心，若要抓这个鬼，对我来讲是非常的容易。如果因无出来，只要伊若出来，绝对袂当逃出我手掌中。对，大叔啊，这回抓鬼的代志吼，他就拜托你啊。是啦，大叔啊，无论安怎哦，你一定要将遐个鬼哦，甲抓起来，安尼阮少爷哦，日子才过倒会安尼，万事拜托。无问题，抓鬼是我的责任，所以这件代志我来处理就好。我看较长路面，我甲叫伊才知咱转来。三个兄弟，你也了解咱即摆什么身份呢？咱即摆是同一班的，知唔知？我为着咱的代志哦，已经烦恼到要死啊！你给我叫起来，等下又骂好。哦，起来，不要多忙，紧煸草吧，叫我转来。好，规工无食，煸。行。好，嘘。什么声音？有听到声音？我嘛唔知有迄什么声音吵精神呢？那边有贼啦！啊，惨了！我就惊，你这个需要做？免惊，有我伫遮，去叫恁人回来，去叫恁人回来。有贼啦！嘘，有贼啦！别惊，我甲你报。这声音，快死开哦！我若毋是贼啦！原来是恁两个哦！恁转来咱无要讲一声啦，害我拢叫是惨啦！你有要紧无啦？哪有迄落无要紧的？用迄落茶骨啊讲的，甲地边骨全伤了。这戆囡仔你咧，是安怎转来唔免讲一声，安尼偷偷摸摸，害我就是贼咧。无啦，安尼啊，过来过去吼，拢爱怪阮未来的老婆啦。就讲逐工要送物件互阮食吼，今日无送咧，阮腰甲大肠顾小大，无法度啦，无转头才会枵死了。对啊，安尼啊，我嘛是讲哦，食，我着要过一摆山洞，啊，再倒来水牛背啊，我当作我是贼啊，甲阮讲。你奇怪，安尼啊，你普通时就真好困吼，人甲你光扫位，你也拢袂醒，今日咱哪会遮签名？哎呦，我甲恁这戆囝吼，自从恁兄弟啊，互人掠走贼了后吼，恁母啊吼，时时刻刻都拢提高警觉。我惊讲唔拄吼，人又搁摕物件来藏咧咱兜掠咱做贼。咦，唔对呢？洪明啊，你毋是讲恁未来的家娘，伊会摕物件去互恁食，是安怎？无摕去互恁食？对啊，敢会是发生什么代志啊？
那也煞可能，你毋知影，阮迄红哥啊，阮迄未来老婆啊，吼，啊甲因爷爷啊，好功夫偌好咧，任何人拄到伊拢记载袂牢。真是哦。嘿喏。安尼无要紧啦，我甲你讲吼，你若讲吼，即摆若无通食吼，做你暗时像安尼偷转来，啊，即摆母啊知影你会转来食对毋对？啊，我即摆吼，逐样暗吼拢煮哦，正大骹放咧等恁转来食，安尼恁就袂枵着啊。真是哦，嘿喏，安尼啊多谢，安尼吼上好，阮未来老婆吼，免讲逐顿拢甲阮送去山顶，啊，伫山顶吼，啊落压杂咧呢，说来留咧嘛好。我心肝咧，啊，恁都甲食有饱无？啊，你一喙都还袂加着，都叫人出来啊！安尼哦，搁入去食，搁入去食，红哥啊，紧入去斗船，紧入去斗船。我知影，行。行，小姐继续说，你有讲饱无？孝行啊，两个囝安尼伫迄个想着嘛毋甘。好啦，我袂输敢若爷咧，拄啊撇来出去。安尼敢连去坐也袂记，啊连去徛也袂记，行也袂记，我要烦死你啊！爷爷，咱嘛足烦的了。你若规日这内面若免去出去吼，吸收新鲜的空气，当然咱嘛是无聊啊。都是安尼讲嘛，老爷，咱毋是讲咱小姐挡袂掉，连我嘛按捺不住。哈，查某囡仔人讲心嘛做挡袂掉，歹听甲安尼。恁两个拢共款啦，拜托个迄。迄外口的金贤禅师啊，咱是法力是对伊袂调。咱即摆出去若去互长着是稳死无生的啦。啥？真是嘞！啊，爷爷，咱安尼一世人都爱踮喺这个山洞过日子啊，想着我会惊。好啊啦，无法度啊，若爱性命就搁遮罔救啦，知唔？无爱啦，爷爷，你爱想看觅，我未来老公呢？伫个山洞内面，山洞拢爱传饭叫伊食，若无伊是会死在山洞啊。好啊啦，莫扭啊啦，一直扭，啊扭到尾暗棍啊强要转去。哦，讲来讲去，这就是为着你的未来的老公。你会知影，你即摆已经自信难保，还想要保他人。无法度嘛，爷爷，我是多情的亲戚啊。啊，你有性命啦？毋是啊，我听到讲要吐啊。哎呦，爷爷，我感觉足自然的啊。哎呀，爷爷，不管安怎，我就是牺牲我的性命，也要来救我的相公。小红，咱来去。等一下，空你安尼做安尼去，若真正去互金贤禅师看到定一个做怎现无开？要去会用的啦，小改变一下造型，也是扎一下面躯去，知唔？知爷爷。去哦！哦，这条路有够长的啦！真正腰到爬袂顶当。哎呦，小弟啊，喂，我年纪吼，真无意思啦，我逐工要送饭互人，今日佫无送来，我何要死？你看他伊啊，无送就无送啊！你袂记得安尼昨有讲过，不管是拢准备一卡饭要等人，你烦恼啥啦？我毋是咧烦恼啦，我是惊吼，我惊讲，哪有啥物好惊？紧等下出去，再佫讲无风快就冇。啊，叫我惊哟，爬袂顶当，伊敢有咧？哦。哇！